坏人又追来了！就在这里！接着搜！这位大爷，来俺家磨房干啥呀？想必也是来避雨的吧？少废话！我们是来抓那对狗男女的。这位大爷，你可不能乱说呀！俺和俺花妹，那不是狗男女，俺们是有婚约的，只是还没来得及办婚事。你们可不能抓俺呐！什么乱七八糟的！哎呀！二哥，二哥，二哥，哎呀，你没事吧？你们这些人为什么打我家二哥？小妞，别害怕啊！别玩玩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冒犯姑娘，失礼失礼。你还不走？哦，是。王姑娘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是没办法。那些家伙拿刀子在下面杀人呢，他们上来了。赶快拦住他们，千万别让他们上来。是，我去拦住他们。别上来！别上来！别上来啊！段公子，你用右手食指点拍小腹下脘穴。点他哪里啊？点他胸口膻中穴。怎么办？王姑娘，他们暂时不敢上来，不过一会儿一定会攻上来。你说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这小子好厉害，是不是会妖法？现在怎么办？还往上冲啊？我可不想冒这个险。我有办法了，放火。你们要再不下来，我就放火烧你们了！啊！不好了，他们要放火！什么？快下来投降吧，不然老子真要烧了！看来他们真的要烧了。左右是个死，不如冲下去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臭小子，你敢耍我！点他哪里？段公子，你绕到那人背后，攻他第七椎节之下的至阳穴。他是金兰虎掌门的弟子，功夫练不到至阳穴。段公子小心！王姑娘，段誉自身难保，又护不了你，咱们来世再见吧。段公子，你走的是凌波微步吗？我只听说过，从来没见过。是啊，王姑娘，我再走给你看。你还是保命要紧，别再给我看了。现在不看，等我死了就看不到了。王姑娘，原来这几个家伙并不是很厉害。我刚才走的步伐，你都看清楚了吗？段公子，你这凌波微步太复杂了，能再走一遍给我看看吗？没问题，只是可要麻烦这几位老兄了。
这位英雄好汉，请你网开一面，这就走吧。我为了保护王姑娘，也杀了这么多人，我不想再杀人了。就算我输了，请你高抬贵手吧。你是谁？你为什么蒙着脸呢？王姑娘，人家我已经疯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他的刀法散乱，我看不出来。你杀他胸口戳几指试试。我本来不想杀你的，是你自己送上门来的，不能怪我啊。王姑娘，没事了。怎么会没事？你走吧，我不想杀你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就凭你，杀得了我吗？好，我承认，我认输，请你饶了我们，可以了吧？我看你嬉皮笑脸，丝毫没有求饶的诚意。段家的一阳指和六脉神剑威震天下，再加上这位姑娘的指点，果然是非同小可啊！在下想领教领教你的高招。在下从来没有学过武功，识财杀人，实在是迫不得已，请你放过我们吧。段公子，只怕还会有敌人再来，咱们还是快点走吧。是。你还没有杀我，怎么能走？我不想杀你。段公子，快去请教你的师傅，瞧他有什么办法来杀我。段公子，你快上来！我打不过他，咱们快逃跑吧。咱们是逃不掉的，他就守在下面。你先帮我把衣服穿好。闭上眼睛。我现在使不出一点力气，你先帮我把衣服穿好，但眼睛绝对不许睁开。好。喂，你的手别乱摸。对不起。小子，我教你学武功来杀我，不是叫你们在那儿打情骂俏、动手动脚的。不必理睬他。好了，睁开眼睛吧。他不露自己的武功家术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对付他。他很厉害吗？真人不露相，你刚才跟他动手，他已经使了17种不同派别的武功。什么？才一会儿功夫，就使了17种武功？是啊，他刚才用单刀圈住你，东砍的那一刀，是少林寺的降魔刀法。他在你的肩头那一击，那是慈悲刀，只制敌，而不杀人。他用刀架在你脖子上，那是本朝养老令公上阵擒敌的招数。最后飞脚踢你，用的是西夏人的弹腿。你是打不过他的，认输吧。我早就认输了。喂，我承认，我无论如何都打不过你，你能不能放了我们？哼，让我饶了你也可以。你只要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从今以后，你只要见到我，就趴在地上给我磕3个响头，高叫一声“大老爷饶了小的狗命”。士可杀不可辱，让我向你磕头，你休想！你真的不怕死？我当然怕死，但我绝不会向你磕头。哼！有朝一日我做了皇帝，你还不是照样给我跪下磕头啊？见到皇帝磕头，那是行礼，可不是求饶。废话少说，
我问你答应还是不答应？不答应。好，那我就一刀杀了你。好，你要杀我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但我求你一件事情，这位姑娘身中奇毒，你帮我把她送回太湖曼陀山庄她家里。我为什么要帮你？西夏征东大将军有令，谁抓到这位姑娘，赏黄金1000两，封千户侯。这样吧，我写一封信，你送这位姑娘回去以后，你拿我的信到大理国去领黄金1万两，封你做万户侯。哼！你当我是3岁小孩子？你是什么东西？就凭你一封信，就能给我黄金1万两，封万户侯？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你怎么可以不信呢？我警告你，如果你杀了我们，我表哥定会搅得你们西夏国天翻地覆，鸡犬不宁。你表哥又是哪位啊？我表哥是中原武林鼎鼎大名的慕容复，难道你没有听说过吗？哼！如果慕容公子见到你跟这个小白脸这么亲热，他还会为你报仇吗？你别瞎说，我和这位段公子半点也没有什么。你叫什么？敢不敢告诉我？哼，本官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西夏一品堂李延宗。你姓李？也是啊，这是西夏国的国姓。哼，精忠报国，吞辽灭宋，西除吐蕃，南并大禹。阁下口气不小，李将军，统一天下不是只凭武功就可以的。你的武功也未必是天下第一。当今这世上，有2个人的武功比你强。哦，是哪2个？第一位就是丐帮的帮主乔峰，也就是这位段公子的结拜大哥。乔峰，恐怕未必就比我强吧？你说的第2个人又是谁啊？第2位就是我表哥，姑苏慕容复。哼，果然不出我的所料。你倒是说说，这2个人谁更高一些？只怕乔峰帮主要比我表哥功夫高一些。不过，你表哥博知天下武学，将来技艺日进，就能是天下第一了。将来天下第一的，只怕是这位段公子了。胡说八道！哼，他只不过是经你指点，学会了一门凌波微步，这样的武功也能成为天下第一吗？如果他听我指点，3年之后，或许胜不了乔帮主，但胜你却是易如反掌。好，姓段的小子，我现在就杀了你，免除后患。不，我不会成为武功天下第一的。要是成了，我也不会杀你，所以你就不用杀我了。李将军，原来你是怕了3年之后胜了你。哼哼，你别想激我才不会上你当的。我有言在先，只要他每次见到我磕头求饶，我绝不杀他。段公子，你的剑气时灵时不灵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冒险试试，用剑气刺他的右腕，先抱住他，然后夺他长剑，使出6阳融血功来，消除他的功力。什么？6阳融血功？那次你在曼陀山庄制服严妈妈时，不是用过这门神功吗？好吧，眼下也只有拼命试一试了。王姑娘，在下无能，没有办法护送你回去，实在是惭愧。他日，姑娘与你表哥成亲的时候，你别忘了在曼陀山庄的那几株茶花旁边，洒下几杯酒，送我喝你们的喜酒。段公子，你的大恩，我有生之年绝不敢忘。李将军，既然你非杀我不可，那就来吧。好恶毒的手法，
段公子，照这种打法，你的凌波微步施展不出来，你快自己逃命去吧！不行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要保护王姑娘。害怕想逃了吗？生死大事，有谁不怕？我是想逃，倒不能逃。为什么？就为了保护王姑娘吗？不错，不如我和你打个赌，我从1数到10，你再杀不了我，就别再跟我纠缠了，好不好？1、2、3，你在说什么傻话？4、5、6，天下竟有这种无聊之人！好，我就和你赌一场，让你见识见识本将军的厉害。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好了，我都数到13了，你还杀不了我。我看你肚子也饿了，口也干了，不如我们到无锡城里的松鹤楼上喝几杯怎么样？楼上2个人，快把那姑娘杀来，下来帮我！别动，敢动一下，我就砍下你的脑袋！你使诈，可见你是个卑鄙小人。段誉死在你这种人手里，实在是冤枉。哼，你要感觉自己死得冤枉，就到阎王爷的面前告状去吧。狄将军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如果你真要杀他，就连我一起杀了，否则总有一天，我会杀了你，替段公子报仇。你想叫你表哥来找我？我表哥的武功虽然未必比得上你，可我却有杀你的把握。哼，真的？你懂得武功，根本比不上我的一半。开始我见你刀法多变，但是50招之后，看来也不过如此。我的刀法没有一招重复，你怎么会知道我不如你啊？刚才你使用了青海玉树派的一招大漠飞沙之后，段公子快步而过，而你如果使用林飞派的清风徐来，早就将他打倒在地了。又何必华而不实的去使用那山西贺家刀法？又何必使诈，骗得他因关心我而分神，你才取胜？我看你对道家的刀法根本就不了解。道家的刀法？我猜，你肯定以为道家只擅长剑法，却不知道这名家的刀法刚中带柔，另有一功。你说这么多，不就是想让我不杀这姓段的傻小子吗？看来你对他倒是一往情深呢。谈不上一往情深，可他肯为我去死，我就一定要为他报仇。我慕容复一生为了光复大燕国，现在却为了这么个小丑争风吃醋。万一传出去，人家还以为我胸无大志，是个儿女情长之人。至于这个段誉，我要杀他还不是易如反掌，又何必急于这一时呢？你不后悔？绝不后悔。哼，好，今天看在这姑娘的面上，哼，我暂且就放你这傻小子一马。王姑娘，看来他真的怕了你了。我想这人有点奇怪。王姑娘，我想这多半就是你说的悲生风的解药了。哎呀，臭死了，臭死了，上当了！你拿上来我闻闻，说不定以毒攻毒就能解毒。说的有理啊。这东西臭得很，你真的要闻啊？好臭啊！是啊，我就说它很臭的。再给我闻一下。不行不行，这东西实在太臭了，我宁可中毒，也不再闻这种东西了。我的手有一点力气了。这臭东西果然是解药，虽然我现在身体还没有完全恢复，但是四肢有点力气了。
现在我们要去哪里啊？阿朱、阿碧他们只怕也中了悲苏清风。咱们既然有了解药，就应该给他们送去，帮他们解毒啊！对呀，我们有了解药，我们就可以救阿朱、阿碧了。走啊！哎，我们是不是先把他们给埋了，然后在坟上立个碑啊？好啊，你就留下来给他们料理丧事好了。大殓、出殡、做法事、放焰口，等7七49日之后，你再去一一通知他们的家人。那一把姑娘之剑该怎么办呢？还能怎么样呢？一把火烧了吧。你今天总是精神恍惚，有什么心事吗？是啊，我是在担心王姑娘。才不是呢！别骗我了，我知道你一定在想她。胡说！现在除了王姑娘，我还能想谁呢？还能有谁？当然是那个顶天立地的大英雄啦！死丫头，别胡说！你还不承认？刚才在凉亭里，你目送乔帮主离开时的眼神，我都看出来了。你呀，一定是对人家动了情了。死丫头，你还敢胡说？哎，你快看，那不是王姑娘和段公子吗？王姑娘，段公子，王姑娘，段公子。阿朱、阿碧，你们也脱险了，真是太好了。是啊，幸亏乔帮主出手相救，我们才得以脱险，身上中的毒也全都解了。还有啊，你再敢胡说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好了，咱们走吧。这样，这样。在小磨坊里，多亏了这位段公子相救，不然我一定在劫难逃。哎，我听风四哥说过，表哥近日要去少林寺。既然我们已经脱险了，那就赶快与他会合吧。段公子，我们要去少林寺，你要不要去？去少林寺？好啊，我正想去少林寺看一看呢。小师傅，是谁欺负你们了？我们寺里来了许多西夏人，杀了我们师傅，还把我们赶出来了。那你们的寺院在哪里呀？我们是天宁寺的，就在那边。你们还是快走吧，走得越远越好。要是被那些西夏人抓住你们的话，他们会杀了你们的。哎，看来西夏人把所有中毒的人都关在天宁寺了。这下坏了，乔帮主走的方向不对，也救不了人了。他救不救人是他的事，你担什么心呀？阿碧，你这话就不对了。你忘了乔帮主是怎么救我们的了吗？段公子，王姑娘，我想假扮成乔帮主混进寺内，把那些叫花子救了，也好让他们感谢乔帮主。这也算是我对乔帮主大恩的一点报答。好啊，对我大哥有利的事情，我全力赞成。可是，乔帮主他身材高大，阿朱，你能装得下吗？王姑娘，这你们就放心吧，看我的。王姑娘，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？我想请你扮一个人，和阿朱姐姐一块儿去。
可是想想又觉得不太合适。哎，想要我扮谁啊？丐帮的人疑心我表哥害死了他们的马夫帮主，但是如果我表哥去救了他们，他们就不会起疑心了。可是这样太危险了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哎，那有什么危险啊？逃跑啊，是我段誉的拿手好戏。可是我表哥杀敌易如反掌，从来就没有逃跑的时候。对，那慕容、北乔峰一起出现，救人把握会更大。段公子，其实你假扮我家公子非常容易，因为西夏人和丐帮的人都没有见过我家公子。对呀，对呀。人家慕容公子是人中龙凤，我哪扮得像啊？不过为了救人，我只好硬着头皮试一试了，就怕待会儿逃跑的时候损害了慕容公子的名誉。段公子，我刚才说错了，对不起啊。阿朱姐姐，你准备去哪易容改装啊？我要到前面小镇去买些必须的东西。我家公子戴的是汉玉戒指，这儿没有，也就只好用青田石充数了。真英雄戴汉玉，冒牌货也只能戴青田石了。王姑娘，你看看还有哪儿不像吗？哎，兄弟，你也在这儿啊？大哥，大哥啊，你来了！刚才我们正准备扮成你去救丐帮那帮人，现在你来了，阿朱姐姐就不用改扮了。阿朱姐姐，哎，好了好了，丐帮那帮人对我无情无义的，我才懒得去理他们呢。哎，对了，兄弟，咱们在进城好好的斗一番酒，再喝他40大碗，怎么样？大哥，丐帮的人都是你旧日的朋友，你还是救一救他们吧。你真是个呆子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乔帮主能认出你吗？阿朱姐姐，你真是太神了你！慕容公子，你们要去哪里呀？段公子，我们应该不是同路，不如就此别过了。同路，我久仰慕容公子大名，再说我也很想跟慕容公子讨教讨教。段公子，道不同不相为谋，这道理你不会不明白吧？啊？公子爷，我们为什么非要跟他们一起走啊？再说了，王爷嘱咐我早点带你回去。别多嘴。慕容公子，我真的愿意和你们一块儿走。表哥，就让他和我们一起走吧。随你便吧。王姑娘，表哥，他什么时候对我，那我对他表哥1/10就好了。王姑娘，哎，公子，哎，公子爷，人家既然不喜欢我们干嘛还跟着人家？不是有点死皮赖脸吗？
你说我死皮赖脸？啊，不，我是说我死皮赖脸。这条路又不是慕容家修的，为什么我不能走啊？再说，那个慕容复老是欺负王姑娘，我必须保护她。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子啊！王姑娘，你累了吗？要不要休息一会儿啊？段公子，你还跟着我们呢？你还是别跟着我们了。我说段公子，你们大理国的男人，是不是都有点那么我们大理国男人怎么了？哼，至少大理国的男人都懂得疼惜女子，不像有些人，这叫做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君子，哼，跟屁虫吧？啊？哎你。哎，公子爷，咱们走吧，省得跟人家受气。不行，我要跟着王姑娘。段公子，路途遥远，我们就此别过吧。哦，慕容公子，路途遥远，我们结伴同行吧。段公子，我还有别的事情要办呢。啊，没关系，慕容公子，我正好没有别的事情要办。段公子，我敬重你才叫你声段公子，请你自重一点。我们实在是不愿意跟你结伴同行，还是各走各的吧。哎，公子爷，你是大理的皇族，跟着他干什么呀？段公子，你再跟着我们，就别怪我下手无情。哼！王姑娘，你就这么走了？你怎么这么快？快？什么快？慕容公子，请问你有没有看见我祖师伯和师叔他们往哪里去了？慕容公子，啊，真对不起，没有看到少林寺的几位高僧。哦，那多谢慕容公子了。可能小僧的祖师伯和师叔还在前面，我去追他们。哎，等等，小师傅，你的武功怎么突然变得这么高了？啊，公子，发生了什么事？退下。啊，慕容复隐拙，没有看出你的轻功这么好啊！啊，我真的跑得很快吗？哼，我只是随便问问，小师傅不方便说，可以不说吗？啊，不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就这么跑的。
干什么？表哥，我看这位小师傅没有什么敌意。你闭嘴！你懂什么？请。对不起，慕容公子，我先走了。表哥，表哥。表哥，真没想到，我们这一路上出来，遇到这么多的事儿。我这次出来那么久，回去以后，我娘一定要重罚我的。没想到啊，啊！这武林中新人辈出，高手越来越多，复国大业，我还要等多久？王姑娘，你看，王姑娘，你看，这有好多枣子，你尝一个啊！你对我笑了，你对我笑了。你这个人真奇怪，我为什么就不能笑呢？公子，你尝尝，可甜了。公子啊，你这次回家，王爷他们肯定很高兴。你看，不用做跟屁虫了，有多好啊！自由自在，还不用看人家脸色行事。你真啰嗦。这枣挺好吃的。王姑娘，她心里眼里就只有她表哥一个人。公子，公子，哎，公子，八天石，是吗？八天石，公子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可算追上你们了。参见公子。真巧啊！哎，我这次去中原发现了一个大秘密。哦，是吗？是关于姑苏慕容家的。啊，真的？是什么？现在慕容家交给一个叫阿碧的姑娘管，挺奇怪的。慕容公子不在，让阿碧姐姐来打理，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哎，你没有为难阿碧姐姐吧？当然没有，我只是想进去拜祭慕容博的灵位，可他没有答应。到了半夜，我呢就偷偷的溜了进去。这个慕容博没死啊，然后让他的儿子慕容复在中原到处露面，他却到处杀人，故弄玄虚啊！慕容博的武功深不可测，他要杀人可以用别的手段，不一定非要用以彼之道还施彼身的手法来暴露自己，这样对他的假死也没有什么意义。可现在慕容家把这个秘密守得挺紧，要不是我偷偷探慕，咱们怎么能知道慕容博还没有死啊？哎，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别管那么多了，咱们回到大理再说吧。哎，公子，哎，咱们该走了。哦。要变天了，
咱们赶快找个地方去躲一躲吧。公子，我到前面去探路。好。公子，什么事？公子爷，你看，鬼火，还真有点邪气。公子爷，我看看去。公子，你看。公子，是一帮邪魔歪道在此聚会，没什么大惊小怪的。走了一天的路，有点累了。这个臭地方又不太好，回去吧。真是难得，今天疯子哥的性子居然改了。啊，表妹，这里不干净，咱们回去吧。全听表哥的。既然知道邪魔歪道在此聚会，你们这几个不成气候的妖魔鬼怪，没空跟他纠缠，走吧。小畜生，这就想走？真想走也得向老祖宗。公子，让我去教训教训这个狂徒。他们不知道咱们是谁，由他去吧。是。好，就放过你们。不过这个小妞得留下，给老祖宗解解闷。怎么还不把小妞送上来，免得老祖宗一不做二不休，扫荡了这批妖魔鬼怪的巢穴再说。表哥，是川西碧灵洞桑土公一派。这儿离川西很远，也是桑土公的地界。表哥，这是……小姐，这是斩草除根。量小非君子，无毒不丈夫，这样也是为了免除后患。往前走吧，看看去。公子，漂亮，真漂亮。继续走。奇怪，公子怎么了？这些人的武功路数都不一样，不是一派的。不错，冤家是越结越多了。何方高人敢到万仙大会来捣乱？
36洞72岛的主人放在眼里吗？在下和朋友匆忙赶路，不知道众位在此相聚，多有冒犯。如有误会，大家一笑置之，请各位借道。公子爷，听起来人还不少呢。你们出手伤了我们的人，就这样放你们走？36洞和72岛的脸皮往哪儿搁呀？啊！不知者不罪。36洞洞主、72岛岛主的大名，在下素有所闻，当然不是有心得罪。在下实在是无意冒犯，请各位恕罪。你以为这样就能轻易地混出去吗？在下敬重各位是长辈，先礼后兵，将客气话说在前头。不要以为我慕容复就怕了你们。是以彼之道还是彼身的不足慕容吗？不敢。正是在下。姑苏慕容复有礼。慕容复，我们知道你的名头很大，但来万仙大会搅和，那你也太小看我们了。我们都听说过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我想问问你，你要以我之道还施我身，该怎么办呢？啊？阁下是？老夫是想看看姑苏慕容到底是有真才实学，还是徒有虚名。我来问你，你要以我之道还施我身，该怎么办？可没想和你套近乎啊！既然如此，在下就奉陪几招，请出手。慢！我是在问你，不是和你动手。你要答不出来，那以彼之道还施彼身8个字，趁早给我收了起来吧。好大的名头！嘿嘿，我36洞72岛的朋友们散处天涯海角，不爱理会中原的闲事。哎呀，真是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啊！像你这种乳臭未干的小子，也居然敢在江湖上划分南北！哎呀，真是好笑，真是无耻！你想走也不难，就给36洞每位洞主、72岛每位岛主都刻上10个响头。算了啊，800、900、1000，一共刻上1080个头。哎呀，小子，你得刻上1080个头啊，老夫才放你走啊！笑话！
川西碧梨洞的桑土公，讨解药救我2位兄弟。乌龙公子，难道你不知道桑土公除了独门暗器，遁地术也很高明吗？公子，借剑。快拿解药！把解药拿出来！你放我下去！我要把你放下来，他会抓到你，我怎么放？快把解药拿出来！
你女人，你信不信？试试动她一下，叫你生不如死！慕容复，我吴老大说到做到，真的不怕，真的不向我求饶吗？哼！你以为拿个女人来威胁我，会管用吗？我求饶啊！我求饶！我求饶！我求饶啊！哎，我求饶！我求饶！你千万不要伤害王姑娘！啊！哎，王姑娘，没事吧？段公子，是你？是我。你是什么东西？我是人。怎么是东西呢？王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来，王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段公子！啊！啊，王姑娘，我背你走啊！段公子啊，你怎么会来这里？我一直挂念着姑娘，所以就偷偷的跟着你。你是不是很累啊？啊，不累啊。真对不起啊，我让人家点了穴道，我动不了了。你难受吗？要不你教我怎么解穴道，我帮你解开啊？啊？不用了，这个穴道它在哪里？你告诉我啊！在我的在哪里呀？啊？在我胸口啊！表哥，表哥他们还没有出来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得去救他们。他只想着他表哥。好，今天就做个了结。我段誉成全他的心愿，就为慕容复而死吧。你在这儿等着吧，我去救你表哥。不行，你的武功时灵时不灵的，怎么救啊？没关系，大不了一死啊。那怎么行？那你放心吧，我也不一定会死啊。你背着我吧，我和你一起去。啊？那我就背着你好了。来。抢右侧，点了天龙穴。好。闪到身后，踢到后心。表哥，急风慢斩转披荆挡风。点他哪里？点天灵穴。哦。
快走！快点，已经耽误不少时候了。这次万贤大会这么隐秘，到底为什么事啊？去了就知道了。慕容公子，因为洞主岛主，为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何苦如此狠动？谁干的？谁干的？什么人啊？什么人啊？什么人啊？是气的，没有了，这人都没了，准备好了啊？不是，什么人呢？中毒之人危在旦夕，还是先救人吧。敢问何家是？在下姓卓。卓不凡，原来是卓先生，难怪剑法这么高明。哎呀，原来是剑神卓不凡。哼，剑神的面子我是要给的。大家的意思呢？好啊，好，多谢了。平虚临风，好轻功。那也不及这位公子的轻功高明，背着一位姑娘，还能来去自如。啊，段公子，你还是放我下来吧。哦，大家因误会冰刀剑，太不值当了。不如大家给我个面子，化敌为友。先请桑土空取出解药好了。我兄弟没事，我就不欠你了。在下路过此地，不知众高人在此相聚，多有得罪了。卓先生出头化解误会，在下十分感激，后会有期，就此别过。慕容公子，我吴老大今日结识你这样的英雄好汉，至感荣幸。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。再会。慕容公子留步。吴老大，36洞洞主、72岛岛主在此聚会，是为了那个天山童姥吗？我们众兄弟散处四方八面，难得一见，今日在此聚会，并没有别的意思。吴老大，你知道慕容公子是什么人吗？北乔峰南慕容，这谁不知道？那就是了。这样的大人物，你们却失之交臂，不可惜吗？这，慕容公子侠义名扬天下，你们既然受尽了天山童姥的凌辱，想要奋起反抗，慕容公子慷慨侠义，怎么能袖手旁观呢？众位武功高强，就算有天大的事也应付得了，何况有卓先生这样的高手相助，还有什么对付不了的呢？在下确实有事，也怕耽误了众位啊。慕容公子，莫非你怕了那个人？哈，在下实在不知你说的那个人是谁呀？缥缈峰灵鹫宫的主人，天山童姥。他怎么知道的？没有。天山童姥是谁啊？在下确实不知，况且我与那人无冤无仇，实在是爱莫能助。且慢，吴先生有什么话要说？慕容公子，我们这里的事你全都知道了，这关系了几百人的大事，36洞、72岛的生死存亡，全系于一线之间。如果让外人知道了，你是信不过我了？哈，绝没有这个意思。慕容公子，因为这件事牵涉太大了，我们不敢冒这个险。哼，那你的意思是？
不能走啊！绝没有这个意思。我不会泄露一个字就是了。我慕容复说过的话，没有不算数的。慕容公子，我们36洞72岛的众家兄弟，数十年来受尽了煎熬，我们实在是忍不下去了，豁出性命也要干掉这个老魔头。求你伸出仗义之手，大恩大德永不敢忘。永不敢忘。 36洞72岛之中不乏高手，如果今日握住他们一臂之力，以后可要他们帮我实现复国大业。这里这么多好手，实在是一支精锐之师啊！快快请起，众位英雄，快快请起！慕容公子，你是答应我们了？公子，众位英雄不嫌弃在下，我慕容复供各位差遣就是了。慕容公子果然是人中龙凤。哈哈，卓先生过奖了。胡老大，大家同舟共济，关于天山童姥的事，你还得说给我们听听，大家好做准备。 好，慕容公子、卓先生和各位，大家都不是外人了。说出来大家不要见笑，我们36洞72岛的众家兄弟，看起来是逍遥自在，其实个个都受童姥的约束。老实说，我们都是他的奴隶。他一年当中2次派人前来，把我们是痛斥一顿，骂的是狗血淋头。哎。 你们一定认为我们挨了他的痛骂，心里会很气愤吧？其实不然，他骂得越厉害，我们越是高兴。非也非也，这就奇怪了，天下居然有这么贱的人，给人家骂得越厉害，心里就越高兴啊！嘿嘿，包兄有所不知吧？这天山童姥派来的人，如果狠狠地责骂我们一顿，这1年的难关就算过了，洞中岛上都要大宴数日，欢庆平安。 哎，做人做到这般模样，果然是贱得很了。童姥派来的使者，不骂我们孙子王八蛋，不骂出18代祖宗，那就派人来打。运气好的，不把腿打断了，多半还要设宴庆祝呢。岂有此理！这天山童姥到底什么来头？这样横行霸道，欺人太甚吗？段公子说的是，童姥欺压我们，虐待我们，连猪狗都不如啊！他要是派人来打，那就更狠了，用猛鞭抽。 背上钉钉子，什么手段都用啊！大家看，哎呀，这惨不忍睹啊！是啊，那算什么？看看我后背的腹股钉。反了，反了！天底下怎么会有这样的恶人呢？我段誉决定和大伙齐心协力，为武林除去这个大害。多谢段公子仗义相助，我们在此聚会的人。 没有一个没受过童姥的欺压，说什么万仙大会，那是往自己脸上贴金；要说是百鬼大会，这才是名副其实啊！哎，我们这些年所过的日子，恐怕连阿鼻地狱的鬼魂也不过如此啊！往日大家怕他的手段厉害，哎，只好忍气吞声的苦度光阴。幸好老天有眼，这个老贼婆横蛮一世，她也有倒霉的时候。 各位被天山童姥所制，不能反抗，是不是因为这老妇武功绝顶高强，和他动手每次都失败啊？这个老贼婆的武功到底有多高，谁也不知道，深不可测，深不可测。啊，你说他也有倒霉的时候，是怎么回事？哈，我们众位兄弟在此聚会，就是为了这个。今年3月初3，我与天风洞的安洞主。 海马岛的钦岛主采办了珍珠宝贝、山珍海味、绫罗绸缎，还有胭脂花粉等物，送到了缥缈峰。非也非也，这童姥莫非是个老妖婆子？既说是姥姥，为什么还要用到胭脂花粉呢？这老贼婆身边的侍女倒是为数不少，是年轻女子要用胭脂花粉，可是峰上没有一个男子，这打扮起来给谁看呢？想必
他打扮起来是给你看的嘛。哎哈哈，包兄取笑了。我们上缥缈峰的时候啊，眼睛都给蒙上了黑布，只能听到声音。这次老贼婆嘱咐的药物有几样实在是太难找了，我们猜想这回责罚肯定会很重。没想到这老贼婆什么都没说，就让我们滚了。当时我们马上下山，发现山路上有几具尸体，其中一个我还认识，叫九义道人，是西夏国一品堂的高手。九义道人，江湖上传言说是姑苏慕容下的毒手。胡说八道！什么八位和尚、九义道人，我们连见都没见过。江湖上传说的肯定是假的，因为如果慕容公子要夺取他的性命，肯定以九义道人的雷公党伤他才对啊。可是我亲眼所见，九义道人身上有2处伤，全是剑伤。2处剑伤，这倒奇了。卓先生果然厉害，一听就知道其中必有蹊跷。这九义道人身上有2处伤，全是剑伤，这事就不对了。哎，慕容公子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猜这九义道人的2处剑伤，一处是在右腿的风石穴和浮屠穴之间，另一处必是在背心的悬殊穴，一剑斩断了脊椎骨。不知对不对？姑娘，难道姑娘当时也在缥缈峰？西域天山，万里迢迢，我这辈子也没去过。那姑娘听谁说的？我只不过是乱猜罢了。九义道人是雷电门的高手，和人动手，肯定要施展轻功。他左手持铁牌，唯一的破绽肯定是在右侧。如果使剑高手真想伤他，那必定刺他的右腿。右腿伤后，九义道人肯定会举牌护胸，那敌人自然会趁机斩他后背。我猜，这一招肯定是用白虹贯日。以九义道人的武功，用剑本来不易伤他。但是既然用了剑，这一招当然最合适。哎，佩服，佩服，姑娘分析的透彻，简直跟亲眼所见似的。姑娘，那依你看，如果要杀吴老大，该怎么动手啊？哎，王姑娘，你想怎么杀我，就大声说出来。啊，段公子武功高强，乌某佩服。在下完全不会武功，全是靠王姑娘指点的。乌某今天才知道，天下之大，武功高强的人并非天山童姥一个人呐。吴老大，你还没说完呢。那2道剑伤究竟有什么不对啊？九义道人身上有2处剑伤，这就是说，下手的不是天山童姥。没错，我也这么想。因为天山童姥杀任何人都只用1招。哼，那也有可能是别人杀的呀。哼，缥缈峰100里之内，如果要是杀人，一定是他亲自出手。他杀人向来只用1招，哪有在对手身上连下2招的道理？所以你们见到尸体之后，就觉得有些不对劲儿了。不是他老了，武功衰减了，那就是已经死了。灵鹫宫的主人，可能已经不是天山童姥了啊！不是了，怎么回事啊？童姥掌握着我们的生死符，我们必须听命于他。如果他把生死符交给了第2个人，我们还要做别人的奴隶。你们决定攻打缥缈峰，就没有去缥缈峰再查过吗？啊，我每次去的时候，都怕碰见里面的人。这次我鼓足了胆儿，去里面探查了一番。
不怕大家笑话。我看见那女童瘫软在地上，我也高兴地坐在地上。哈哈，来来，抬过来。他怎么性格这叫？这个小女娃，这个女娃娃，便是吴某从缥缈峰上擒回来的。我抓到这个女娃以后，马上下山，然后一再盘问。可惜呀，她是个哑巴。看来她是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这样对待一个孩子，太残忍了吧？残忍？比起天山童姥，天下还有更残忍的吗？你们要报仇，该去找天山童姥才对啊！对付一个小姑娘有什么用呢？当然有用。诸位兄弟，今天咱们齐心合力反了缥缈峰，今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大伙歃血为盟，以图大事。有没有不愿意干的？我们愿意，我愿意。各位兄弟，请大家取出兵器，每人向这个女娃娃砍上一刀，刺上一剑。这女娃娃终究是缥缈峰的人，大伙的刀头喝了她的血，从此跟缥缈峰势不两立。就算再有三心二意，那也不容你再畏缩后退了。慕容公子，慕容公子，你必须制止才行啊！段公子，咱们是外人，不便随便干涉。不要！呀！公子，那是不是？我认识，你是少林寺的师傅虚竹，出家人以慈悲为怀。啊！你说什么？那个人是少林和尚。胆小鬼，只想到逃命。谁？谁在说话？我是你姥姥。小妹妹，别闹了，现在很多人等着杀咱们呢。你快进来，我背你上山啊！快，来呀！快呀！吴老大，你说现在该怎么办？杀！管他什么少林武当，连那个小和尚一起杀死。咱们人多，分头追，就是搜山也把他搜出来。公子爷，咱们怎么办？咱们当然不能欺负一个小姑娘和一个小和尚，是不是，公子？慕容公子是什么身份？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情呢？是不是啊，慕容公子？小妹妹，说，你这个戒指从哪儿偷的？出家人不可偷盗，这是一位老前辈给小僧虚竹的。胡说八道！你是少林和尚，他怎么可能把戒指给你？你要是不说实话，我就抽了你的筋，扒了你的皮，叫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小妹妹，喂，你怎么打人呢？你小小年纪，这也太无礼了吧！你叫虚竹？嗯。林玄慧虚，你是少林第37代弟子。玄慈、玄悲、玄苦、玄难这些个小和尚都是你的师祖。说呀，我问你话呢。你说的是不错，但你称本寺方丈大师为小和尚，这
这也太无理了，这个。我和他师傅灵门大师平辈，我叫他小和尚，有什么无理呀？啊？你到底是谁？还问？要不是我看在你救我有功，姥姥早就一掌打死你了。姥姥，请叫你尊姓大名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我问你，你这戒指从哪儿弄来的？这戒指确实是那位老前辈给我的。小僧是少林弟子，实在不能收受。可当时那位老前辈快不行了。快不行了？他怎么了？他死了吗？啊？他长什么样子？快说呀！啊？他胡子很长，脸很白，长得像个老神仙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不能死，他不会死的，他不可能不行的。他一身武功，一身武功，一身武功。你，臭和尚，乌鸦子一身武功，他不散功，他怎么能死？说，你在哪儿遇见他的？啊？你说的是聪勉先生苏星河的师傅吗？废话，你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，居然敢说他把戒指给你，真是厚颜无耻，大胆之极！小僧没有骗人，小僧确实是在一个山上，无意间破解了那个真龙棋局，就遇到老前辈了呀。真龙棋局几十年来难倒天下多少人，凭你也能解得开啊？凭小僧自己自然是解不开的，但当时聪灭先生逼小僧落子，小僧就闭上眼睛胡乱下了一子，谁知道误打误撞就给解开了。哎呀，罪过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怎么可能？快钻进袋子里面！快点，快点！他们追来了！快呀！一先来防，留下满地脚印，有什么用啊？啊！那怎么办？上树啊！啊！上树！哎呀！这树这么高，怎么上啊？他明明力不弱，怎么武功这么差？连这点粗浅的轻功也不会，你提起跳一跳试试。好。嘿，哟，呀，呀！哎呦！啊，姥姥，你没事吧？哼，小和尚，你宁可自己受伤，也不敢压我，总算对姥姥有礼。姥姥就教教你轻功心法，听好了。上月之时，双膝微屈，提气丹田，等觉得真气上升时，就放松筋骨，气压玉枕穴。听明白了没有？哦，明白了，明白。那我先自己试试，别再摔着你啊！是什么事？回来没时间了。姥姥教你的没错，快走，快走，快点，快！哟！青蛙施主，你下来吧。啊！听见没有？快下来！好。
渴了。哦。看你的样，真没出息，这么点粗浅的功夫也能饿成这样，快点！是。别我的，你的内功不是少林的，说，跟谁学的？这是乌鸦子老前辈临死前传给小僧的。乌鸦子老前辈先化去了小僧的少林内功。看来乌鸦子真是把逍遥派掌门之位传给你了。哎，到那边歇会儿。小和尚，过来。姥姥，这么说，乌鸦子真把逍遥派掌门人的位子传给你了？是啊，老前辈是这么说的。什么老前辈？乌鸦子是你师傅，你怎么还叫他前辈？这个，姥姥，小僧是少林弟子，不能改投别派的。那你是不愿做逍遥派掌门人了？我当然不愿意了，小僧是少林弟子。那好办，你把戒指给我，我替你做逍遥派掌门人的位子。姥姥，你来做。好。给。乌鸦子还给你什么了？哦，乌鸦子老前辈还给了我一幅画。画？他让我去大理无量山学什么北冥神功。什么画？打开。他要这贱货教你武功。他要死了，还不忘这个贱货！